草地上突然窜出一只黄鼠狼，一口咬住野兔的后脑勺，野兔顿时惊慌失措，不断翻滚想要逃跑，但还是挣脱不了黄鼠狼的獠牙。原以为它就要死在这里，没想到2只野鸡突然冲了过来，对黄鼠狼发起了袭击。受到夹击的黄鼠狼只好放开野兔，然而它并没有就此罢手，反而对野鸡发起了攻击，似乎要把所有的愤怒都发泄在它们身上。只见它不停地追击着野鸡，但野鸡并没有那么容易对付，多次的追击不仅没有成功，反而惹怒了所有的野鸡，它们不约而同地聚在了一起，打算联手对付共同的敌人。此时的黄鼠狼也感受到了危机，立刻选择了逃跑。然而它并不打算善罢甘休，又继续追捕实力较弱的野兔。野兔无法对黄鼠狼造成伤害，唯一能做的就是拼命逃跑，两者之间的距离也逐渐缩短。黄鼠狼伺机而动，以极快的速度纵身一跃，跳到了野兔的背上，再次咬住了它的后脑勺。野兔拼命挣扎，但并没有什么用，黄鼠狼一口就咬断了它的颈椎。接下来等待它的将是悲惨的结局。